你以为打呼只是声音大吵到人吗？其实打呼造成的不只是枕边人的困扰，还可能真的在影响你的健康。大家好，我是晨星耳鼻喉科的高怡玲医师。今天想跟大家聊聊打呼到底有什么风险，还有如果真的影响到健康，我们有哪些治疗方式可以帮得上忙。很多人会觉得打呼就只是吵一点，但其实这个现象背后隐藏着一个问题，叫睡眠呼吸中止症。简单来说，就是你在睡觉的时候，呼吸会突然暂停，然后又再开始喘气。这种状况会让你的睡眠变得很破碎，所以你可能睡得再久，还是觉得很疲倦。白天会精神不济、注意力不集中，打瞌睡出车祸的风险提高，或是上班时都提不起劲，睡不饱造成的情绪不稳定以及记忆力不佳，影响工作和人际交流。长期下来，因为反复缺氧，还可能导致高血压、心律不整，甚至是中风、心肌梗塞。再加上这些打呼的声音，也会让你的枕边人睡不好，影响到整个家庭的睡眠品质。所以说，打呼不只是你一个人的问题，也不只是吵，更是整体健康需要关注的警讯。那打呼到底要怎么治疗呢？其实我们会根据每个人的状况，提供不一样的建议。如果是上呼吸道阻塞引起的打呼，可以考虑用手术治疗，针对结构的问题做处理。像是有些人鼻中隔弯曲、鼻肉太大，或是喉咙的软组织太松弛，这些都会让呼吸道变窄，容易打呼。我们常见的手术处理方式，依据阻塞的部位分成这几种。第一种是鼻中隔成型手术，有些人鼻中隔天生就弯曲，我们会把它矫正，让鼻子两边都能顺顺的通气。第二种是下鼻甲成型手术，这是针对鼻肉太肥厚、容易鼻塞的人，我们会把肿大的鼻肉缩小，让你呼吸更顺畅，打呼也能减轻。第三种是悬雍垂软腭咽喉成型手术，将咽喉松弛的软组织纤维化，让它增加支撑力，并且让咽喉的呼吸道更开阔。太长的悬雍垂做修剪，减少它摆动造成的打呼声及呼吸道阻塞。除了手术以外，正压呼吸器也是另一种治疗方式。这是一台在你睡觉时佩戴的机器，它会持续把空气送进你的呼吸道，撑开塌陷的地方，让你能顺顺的呼吸，不会中断。如果有重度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，正压呼吸器也是非常好的选择。这些治疗方式也会依照每个人的状况来给出适合的建议。如果你或家人有长期打呼的情况，真的不要再当作小问题拖着不处理了。欢迎来晨星耳鼻喉科，我们会帮你做详细的检查，找出问题点，给你最适合的治疗建议。如果你喜欢这类实用的健康资讯，也欢迎订阅频道、按赞分享，让更多人了解打呼的真相，睡得更好，健康更好。睡饱、睡不饱造成的情绪不稳定以及记忆力不佳。晨星耳鼻喉科没有其他影片了。